口口声声说是爱国，你爱的哪个国？你是卖国，你爱的是美国。苹果十三上市，消费者一拥而上，疯狂抢购，比他见到他亲爹亲妈还亲。美国拜登睡觉都笑醒了，美国人笑了，日本人笑了，全世界都在嘲笑你，讽刺你中国人，长点骨气吧！加油，华为！加油 ，China！